43岁的护士经理拉希玛在今年1月发现乳房有硬化，在隔天到医院接受扫描时才发现自己患上乳癌。生性开朗的她，每个星期都必须接受化疗，不过还是继续到医院上班，只是目前无法接触病人，而是做行政工作。 It doesn't affect me at all. I still go to work, do my stuff, pass out to boss, meet deadlines, and but I have chemo every Friday, so boss always give me time to have my chemo and go back and rest, and I don't take leave or MC. 差不多在同一时候，医院的另一位护士也被诊断出患有癌症。为了对两位护士表示支持，院方决定在今年的护士节安排拉希玛率领国大医院的医护人员做 2.5 公里的慈善义走。虽然因为病情，拉希玛没有走完全程，不过她还是为其他600多名同事打气。一向来呢，我们都有接触到有乳癌的病人，可是当我们的同事有了乳癌，你的感触会更深。 而且他又是我工作的伙伴，所以通常在工作上呢，我们有给他很大的支持。国大医院每年都庆祝护士节，不过今年却是第一次举行这个慈善不走活动，希望为乳癌基金会筹到50000元的款项，也借此支持帮助那些患上乳癌的同事。新传媒新闻记者梁凯欣报道。